还有这红干肉真香，硬，真是操，真的操，它是筋，血筋。哪个家都是给你吃吧，这个给你干了。我直接拿个肉，我直接拿，你吃吧。你吃筋吗？我给你干点筋。不用肉，这是我吃了红干肉。啊，来吧，不好意思，哎，不是不好意思，我想吃这个辣口这个。不要了，不要了不要了不要了再给来一口。不要了。哎呀，哎呦，不要了，不用。这样来吧，大骨头啊，后面还不吃。不仅干来，等会你不看还是来我们内蒙古。血肠，昨天剩的血肠煎的，怎么那么难看？大骨头像这个啊，高压锅压了50分钟。不是，你瞧这血肠跟狗屎卷。哎，你看这血肠真难看，哎他妈这血肠掉地下我都不带多看一眼。这血肠。还拽，哎，这个咱们煮着吃。哎呀，你不吃看，二个啊？嗯，哎，吃吧，不吃了。不吃了。大厨没上桌，你吃完了，你这可迅速的呀！我要这个虾都不清。哎，人不吃了，你看我这个啃多少骨头，我勒个娘啊！这你说你老公的，老公一看起来比较高兴啊，今天。我给。请关注点赞哦。